你慢点，你别给我车撬坏了。哎，没事儿，你看这只是个盖子，把盖子撬开之后，把钥匙插进去，插进往下一按，你看啊，没踩刹车，这个档位也能挂进来。你还叫什么拖车呀？你这不给我省了800块钱吗？哎，我跟你说，这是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。像这种功能啊，你车上还有很多，有的能省钱，有的能保命。打火的时候，这个发动机嗷嗷叫，但车子就是启动不了。你从后备箱里边拿出这个轮胎扳手，然后蹲下来，用这个扳手敲一下油箱底部，然后再上车打火。你看，一把就打着了。你开车的时候发现这个刹车失灵了，也别慌，用手抠住这个电子手刹开关，不要松，车子就能稳稳的停下来。比如说你这个钥匙没电了，上车之后打火呢没反应，你看未检测到钥匙，别着急啊，你踩住刹车，然后用这个钥匙去打火，你看这就打着了。还有你在开车的过程中，如果发现这个灯点亮了，看到没有，就是这个，先别急，检查一下这个油箱盖是不是没拧紧。你看这个它就没拧紧，如果没拧紧的话，这个灯就会点亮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